唐诗三百首，大林寺桃花，白居易。人间四月芳菲尽，山寺桃花始盛开。长恨春归无觅处，不知转入此中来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暮春四月，山下已百花凋谢，而山上古寺中的桃花竟刚刚开始盛开。我常常为春天的逝去无处寻觅而伤感不已，此时在这里，我又看到了春天的美好景色。再读一遍，大林寺桃花，白居易。人间四月芳菲尽，山寺桃花始盛开。长恨春归无觅处，不知转入此中来。